Hello，小朋友们好，我是 Teacher Nico，又到了主题课的时间喽。那今天的主题呢，我们要来说说看动物的作息。那首先呢，我们会来看这一本绘本《当我想睡的时候》。故事开门，当我想睡的时候。当我想睡的时候，希望我可以睡在暖暖的篮子里面，又或者呢，我希望我可以睡在毛茸茸的鸟巢里。当我想睡的时候，我会伸一个大大的懒腰，再打一个大大的哈欠，假装我自己呢在池塘里，或是在树洞里，又或是躺在暖暖的山洞里，睡上一整个大冬天。当我想睡的时候，我的眼皮会越来越重。我想试一试，像长颈鹿这样站着睡觉，或是在高高的高山上睡觉，又或是像蝙蝠这样倒着睡，或者呢像猫头鹰这样站在这个树枝上面睡。当我想睡的时候，我会一直打哈欠。还好啊，我不用像企鹅这样在很冷的地方睡觉。当我想睡的时候，我的眼皮会重得睁不开。还好呢，我不用在深深的海底里睡觉，是在又热又干的沙漠里睡。当我想睡的时候，我的眼睛会慢慢的合起来。躺在我自己的床上，盖着我自己的被子，躺在我的枕头上，这真是太好了。故事呢到这里就结束咯。那老师呢想问看看小朋友，你们会在什么时候睡觉呢？我听到呢有些小朋友说，他们呢会在中午的时候睡午觉，对不对？那有些小朋友呢，他们就不会睡午觉，只会呢在晚上的时候睡觉，对吗？那小朋友们，你们知不知道，不是呢每一个动物都会在晚上睡觉的哦。有一些动物呢，它们是在白天睡觉，晚上活动的哦。那今天呢，我们要来认识日间动物。日间动物呢，就是和我们人一样，在白天的时候活动，在晚上的时候睡觉。那我们呢，还会来认识夜间动物。夜间动物呢，就是呢在晚上的时候活动，在白天的时候睡觉的哦。那老师呢会在这里分一条线。那我们先来看日间动物哦。日间动物呢就有大象，大象呢和我们一样，在白天活动，在晚上睡觉。还有呢就是羊，还有呢就是鸡，我们都知道，鸡呢会在每天早上叫，对不对？它在晚上的时候呢就会一样跟我们一样睡觉。那还有呢就是牛，还有呢就是鱼类。那还有呢就是猪，还有呢就是鸭子，这一些动物呢都和我们人类一样，在白天的时候会起来活动，在晚上的时候会睡觉哦。那现在呢，我们来看夜间动物。那首先呢就有老鼠哦。那如果呢家里有养仓鼠的小朋友，你们可以注意看看，你们的仓鼠呢是不是在白天的时候会一直睡觉，在晚上的时候呢就会起来玩，起来吃东西呢？那还有呢就是蝎子，还有呢就是猫头鹰，还有呢就是蝙蝠，还有呢就是一些狼，不是每只狼呢都会在晚上出来活动的，只有一部分的狼呢会在晚上出来活动。
还有呢就是老虎。小朋友们有没有发现，我们白天去动物园的时候，很多的老虎呢都在睡觉。因为呢，老虎呢它是夜间动物，就是呢它在晚上的时候才会起来活动，它在白天的时候呢是睡觉的哦。那还有呢就是萤火虫，萤火虫呢它也是在晚上的时候才会活动的哦。那这一些呢就是夜间动物，就是呢白天在睡觉，到晚上的时候才会起床活动。我们已经知道了日间动物和夜间动物，对不对？那现在呢，我们要来看看动物的睡觉方式哦。小朋友们知不知道，有些动物呢，它们呢跟我们不一样，它们呢不是躺着睡的哦。现在呢，我们要先来看站着睡觉的动物哦。那首先呢就有大象，大象呢它们呢要睡觉的时候呢会像这样围成一团，然后呢站着一起睡觉哦。因为呢大象呢它们生活在野外，对不对？可能呢随时呢都会遇到那一些捕猎者，所以呢它们呢都会像这样站着睡觉，这样呢是方便它们随时可以逃跑哦。那有一些大象呢也会像这样靠着那一个树睡觉哦，就是靠着东西睡觉。那除了靠着树呢，它们呢还会靠着墙壁睡觉哦。那其实呢，大象小时候呢，它们呢也会像这样躺着睡觉。那为什么它们长大了就要站着睡觉呢？因为呢，大象的体型它们很大，对不对？所以呢，它们呢躺下去不容易，当然呢，它们站起来呢也是很难的。所以呢，因为它们体重太重了，所以呢，它们呢多数呢都会选择站着睡觉哦。你看这一只小象呢，它在学习站着睡觉，但是呢，它睡着睡着呢就倒下去了，对不对？那还有呢，马呢，它也是站着睡觉的哦。还有斑马呢，它也是会站着睡觉的。那它们会像这样站着睡，或者呢和大象一样，找一个东西靠着它们的头，像这样睡觉。现在呢，我们要来看看睁着一只眼睛睡觉的动物，就是像这样，看它的一个眼睛呢是睁着的，一个眼睛是闭着的。哇，这一个动物是不是很厉害？这个动物呢就是猫头鹰。为什么猫头鹰要睁着一只眼睡觉呢？因为呢，猫头鹰它是夜间动物，它在白天睡觉，晚上才会活动的。但是呢，它白天睡觉的时候呢，有很多动物和捕猎者都醒着的，对不对？所以呢，猫头鹰呢怕它被那些捕猎者给抓走，所以呢，它就会睁着一只眼睛睡觉哦。那当然呢，猫头鹰呢也会闭着它的两只眼睛睡觉，但是呢，只有它飞到森林深处的时候，它才会闭着两个眼睛睡觉哦。那小朋友们知不知道，猫头鹰小时候呢，因为它的头很重，所以呢，猫头鹰在小的时候呢，还会像这样把头呢躺下来睡觉哦。那猫头鹰呢也会像这样靠着它的同伴睡觉，但是呢靠着它同伴的时候呢，通常呢有一只呢会闭上眼睛，另外一只是睁着眼睛的。这一个睁着眼睛的呢就会观察有没有危险哦。现在呢我们要来看睁着眼睛睡觉的动物，就是呢睡觉的时候没有把眼睛闭上的动物，就有鱼。小朋友们有没有发现，你们家里的鱼呢？它们呢无时无刻呢都会睁着眼睛，都不会闭上眼睛的，对不对？那鱼呢，就算它睡觉呢，它也是睁着眼睛，然后呢，就像这样飘来飘去在休息这样哦，像这样飘来飘去在休息。所以呢，鱼睡觉的时候呢是睁着它的眼睛，鱼是不会闭上眼睛的哦。现在呢，我们要来看看倒挂在树上睡觉的动物，那就是有这一个蝙蝠。你们看，蝙蝠睡觉的时候呢，还会用它的这一个脚，然后呢，紧紧的抓着那一个树枝，然后呢，就像这样倒挂在树上，就像这样睡着哦。那我们看过了倒挂在树上睡觉的动物了，对不对？那现在呢，我们要来看看有什么动物是在树上睡觉的哦。那首先呢就有熊猫，熊猫呢它会像这样爬上树，然后呢在树上睡觉哦。那还有呢就是这一个树熊，这一个考拉，它呢也是呢会抱着那一个树睡觉哦。还有呢就是这一个豹呢它也会爬上那一个树上给睡觉哦。还有呢，就是鸟类，鸟类呢，它们呢都会站在那个树枝上睡觉哦。还有刚才我们看的猫头鹰，猫头鹰呢，它也是站在那一个树上睡觉的哦。
那现在呢，我们要来看趴着睡觉的动物。那趴着睡觉的动物呢，就比较常见，比如说呢，猫咪。小朋友们有没有在路边看过那些小猫或者小狗？它们睡觉的时候都是趴着睡的，对不对？那还有呢，就是老虎。为什么老虎会趴着睡呢？因为呢，老虎是森林之王，对不对？没有小动物呢会去吃它，所以呢，它就可以很安心的趴着睡。那还有呢，就是骆驼。骆驼呢，它也是趴着睡觉的。它趴下之前呢，它的脚呢会先蜷缩起来，就是呢会先好像跪着这样。它先跪着了之后呢，它才会趴在地上哦。那还有呢，就是袋鼠。袋鼠呢也是趴着睡觉的哦。还有呢，就是长颈鹿。我们不要看长颈鹿这样高高的哦，它呢睡觉的时候呢也会像这样趴着，然后呢还会把它的脖子像这样转过来放在它的身上，像这样睡觉哦。当然呢，除了趴着睡觉，长颈鹿呢它会像这样站着睡觉哦。所以呢，在野外的长颈鹿呢，它们多数呢都会像这样站着睡觉，可能呢它们只会靠着它们的同伴，因为呢在野外呢太多那一些狩猎的人了，所以呢它们就会像这样站着睡觉。那在动物园的长颈鹿呢，有些它们会站着睡觉，有一些呢它们会像这一个这样趴着睡觉哦。过了那么多动物的睡觉方式，那小朋友，你们知不知道你们自己的睡觉方式是怎么样的呢？你们可以问看你们的爸爸妈妈，他们有没有帮你们拍过你们睡觉的方式和你们的睡姿哦。那首先呢，我们来看看，有一些小朋友他们睡觉的时候呢会抱着抱抱，有谁呢？老师知道，宇哲他睡觉的时候就会抱着抱抱，对不对？还有明翰，明翰睡觉的时候也会抱着抱抱。还有 Everly 也会抱着抱抱，有些小朋友会抱着娃娃，还有阿柱，阿柱呢还是抱着他的布布睡觉的哦。那还有呢，有些小朋友睡觉呢会像这样趴着睡觉的，有谁呢？老师记得了，旭阳有时候睡觉的时候呢就会像这样趴着，对不对？有些小朋友呢很累的时候会像这样站着睡，小朋友你们有没有试过像这样站着睡着呢？你看这个小朋友，他睡觉的时候，他的脚竟然像这样伸着哎，小朋友你们有没有试过这样的睡姿呢？还是小朋友们，你们有没有试过吃饭的时候突然觉得眼皮好重好累哦，所以呢你们就一边吃一边睡着，有没有试过呢？可以问看你们的爸爸妈妈哦。还有小朋友到现在睡觉的时候还吃着奶嘴呢，有没有？我们都已经长大了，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睡觉的时候已经不需要奶嘴了啦。那小朋友们可以问看你们的爸爸妈妈有没有拍过你们小时候的睡姿呢？如果有的话呢，可以把照片发给老师，和老师一起分享哦。那今天我们的课就上到这里哟，我们下一次再见哦，拜拜。